接拿手机出来，不用走到清净机那边，坐在椅子上，你就可以控制它开或关，相当的一个方便。那预约的功能当然它也有，预约开关机嘛，我每天我想要更省电一点，你说讲师你24小时这样子，真的是有点浪费电，虽然说它很省电，对不对？但是因为我那时候买没有 WiFi 现在有 WiFi 我一定会买，我已经买一台了，我就可以控制我每天开机关机的时间，OK， 然后再来一些污染记录的话，还有滤网的寿命都会帮你做一个记录，每天什么时候比较脏，你可以当做一个参考嘛。最重要的是它有一个很好的功能叫 push 通知，push 通知是什么？各位都有用过 LINE 这样的软体，对不对？你把 LINE 这样的软体关掉的时候，你的朋友有一个讯息发给你，也会提醒你，对不对？跳出一个 push 通知推播的一个释放出来，这个就是一个推播push 通知，它可以通知你什么？我家里现在有异常的这个空污状态，亮红灯了，紫爆了。它会叮叮提醒你说，你家现在空气很糟糕，那你要不要开这个空气清净机出来，让它做一个净化的动作。push 通知是很特别的，这目前来讲很少有品牌做到这个部分。那甚至像滤网的寿命，因为我们滤网是需要更换的，那你每一天用11个钟头，大概1年要换，你可以撑1年。但是1年快到的时候，有时候我们已经忘记什么时候买的，对不对？不用担心，它会帮你做记录，会提醒你说，你滤网寿命到了该买了，这样及时更换的话，才能够可以继续维持全家人的一个健康，对不对？OK， 好，这个就是我们 WiFi 的一个很简单的一个介绍。各位，它可不可以当做一个简易的警报器？各位想一想刚是一个，我们讲我们的一个侦测器非常强，对不对？除了一个灰尘的一个悬浮微粒的侦测之外，还有异味的侦测嘛，你如果亮其中之一，还算安全对不对？有什么状态之下，有可能2个都会亮到危险级？火灾非常好，怎么办？它能不能提醒你？我们合理的怀疑又有味道，又可能是那一个有悬浮力很大量的话，有可能哪边有危险，可能是火灾状况，你就可以去那一个打开我们的 APP，甚至刚有讲扫地机器人，对不对？赶快看扫地机器人所以居家安全你可以提升很多这个就是我们的一个 WiFi，算是你的一个居家的守护神。接下来就是大家一定很好奇嘛，对不对？刚刚讲的一个扫地机器人，如果再结合我们的一个空气清净机，到底有什么样的奇妙的组合呢？我们玩一个小游戏，好不好？来，主持人，邀请呢现场的朋友，刚刚还没有进行游戏的另外2队，后面2队嘛，对不对？蓝队跟粉红队，对不对？那首先我们在游戏开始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游戏规则。好，那大家可以看到呢，我们这边现场就在旁边有模拟这个赛道，赛道呢是我们远控障碍赛。对。那现场有分为4个关卡，有设置许多的障碍。各位就是负责要清楚，然后想办法把你的机器人跑到终点，然后到终点的时候，所以这次不是只有队长1个人我们需要额外还要4位朋友。3+1，3+1，对，另外3个小助理在后面负责制造污染，拍灰尘，然后喷那个酒精，OK， 另外1个人要干嘛？他会推波，会亮红灯，叮叮你嘛，对不对？赶快手机拿起来，把空气清净机打开，谁先亮红，谁先把空气清净机打开，谁就赢。OK， 大概是这样。好，那我们就直接带到现场，可能会好，请现场所有的朋友，我们一起移动脚步，来到右手边这里。那刚刚后面的是粉红队跟